一年做一曲同心，一梦心愿，夜夜流光相交接。今生几许无戏言，离世未解，凭此生不可作别。如梦啊，一刻如心间，寸寸相思牵扯不可说的谎言。可知啊，君心似我心，从此两心相惜，不再孑然世间。我希望每天都做这个梦，我永远抱着你都不要分开。今生皆为情所愿，偏揽书中情话得来终绝间。反正这一路上日子还很长，本郡主的过人之处沈大人可以慢慢了解。众口悠悠都不用到夜间，你就是我的人了。你难道真的不想跟我一起离开这些纷纷扰扰，与我长相守吗？只要你开口，无论什么事情我都愿意为你做。你不知道，我也可以保护你的，但是我不舍得你独自游走于生死之间，有我陪着，你便不会孤单寂寞。沈燕，是你吗？是定美皇命令将这窗子封死。是我命人封的。那你想我如何？进来。莫问归路，只求余生能与你并肩。沈燕，我要的长相守你给不了我，为什么要浪费时间彼此迁就呢？